峰至高。茂翠骨刚人不顾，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尽，利物应机中立。三生四至体中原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不自敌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此忍力？中以通，说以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大古今达了，蒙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归，天龙齐听生信愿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己为生，己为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郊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操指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结五习，两孤金环比粒粒。不是标行虚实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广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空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引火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壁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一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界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
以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，只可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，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舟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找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广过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翅朝西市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偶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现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竞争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佛能调之。俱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有人。欲得不招坚厌，莫骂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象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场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无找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之修，入海算沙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为月往师公，根进法中须捏坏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今逢王善不能参，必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不离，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不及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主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蒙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行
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乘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介棒苍苍，未了今为君绝。东宋弥勒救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临三地。拈花一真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广陶心，天真收元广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点中序。稳元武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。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兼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即令36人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。头顶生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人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。收服南延归正州，来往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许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阿祥祈福诵经为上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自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姓女王飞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诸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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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感恩师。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今晚诵经，那后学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感谢雷安讲师今天晚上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典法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哦。陈主任晚安哦。晚安哦。红坛主晚安哦，林爸爸晚安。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啊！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红坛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晚安，林爸爸晚安。晚安。何前贤晚安，了信前贤晚安。晚安哦。感恩啊。各位前贤晚安。前贤晚安。